大家好，今天的视频全是干货，我要教你一个非常非常好的动作，让你走着走着就把咱们的背啊给走直了。咱们要知道啊，现在驼背圆肩的人是越来越多，而且呢很多人啊腰背疼痛肩胛骨痛的人也是特别多。为什么呢？因为很多人啊他的坐姿包括他经常的保持一个姿势，慢慢的就导致了我们前侧的肌肉非常的紧张，那后侧的肌肉呢在长期的一个不正当的姿势之下呢就被拉长了，就导致了我们前后啊不平衡，就形成了驼背。比如说我们这个背啊驼着或者是圆肩走路的时候呢，就给人看起来没有精神。我相信啊很多朋友包括家长们对于孩子的驼背还有自己的驼背啊都是非常担忧的，不仅仅啊是形体上面不好看，同时呢这种驼背啊久了以后对于我们整个心肺对于我们的胸腔也会带来极大的危害，心肺功能也会大大的衰减。那么怎么让我们的背变得更挺拔呢？其实啊真的没有那么复杂。那今天呢我教你一个非常简单的动作，大家看之前呢先把这个视频啊点个赞，因为你点这个赞会让更多的人知道这个知识，无形中呢就做了一件好事。我也建议大家把这个视频啊收藏下来，以后呢随时随地翻出来以后一看就知道了。身边有驼背的人或者是腰背不好的脖子前倾的，大家呢可以直接把这个视频呢转发给他，咱们通过这个视频让大家呢都受益，谢谢大家。首先呢大家跟着我一起来做这个动作。平时呢我们走路的时候啊咱们都是这样去走，对不对？但是如果你觉得你的体态不正的话，那么我们呢就加上这个小细节。是什么呢？我们把手啊这样旋过来，大家看啊，手旋过来，然后小拇指朝向外侧，大家跟着我一起来做啊，小拇指旋过来，大家注意看，当我把手旋过来以后，你就会发现我这个胸口只要我的手这样一旋，胸口立马就挺起来了，对不对？只要我把手这样一旋，它就会给我们的这个肩胛骨啊一定的压力，它会让我们的肩胛骨啊向内侧去夹，只要手一旋，肩胛骨立马就会往后夹。那么你只要一夹，你看我这个胸腔立马就打开了，立马就挺起来了，这个胸一挺，咱们的背啊马上就变直了。同时呢这里还有一个点，我们讲人啊它都是对立的，如果你的腰背出现问题，你的腹部啊肯定跟着也会出现问题。所以呢咱们的手啊这样一旋，腹部呢同时也要收紧，就是说形成一个这个姿势，手旋过来，然后小腹一定要收紧，然后大家看啊，形成这个姿势，咱们呢就向前去走，无论你向前走还是倒着去走，别人啊都看不出来，只可能是感觉你啊在锻炼，你呢就这样去走，非常的简单。咱们呢就这样走一走，你会发现走个10分钟到15分钟，那么走着走着呢你的身体啊也开始出汗了，气血呢也运行起来了，那么身体一热，你会发现哎，咱们肩颈啊经络啊以及我们身上的肌肉啊都得到了滋润。然后呢我们在走的时候啊再加上哎，步伐稍微大一点，把步子迈开，手呢可以这样向前甩开的大一点，咱们这样一活一动一牵一拉之间呢，你就会发现哎，这个腰背啊就挺起来了。做的时候一定要记住，咱们的腹部啊一定要收紧，你呢就这样去走，既能锻炼到咱们身体的健康，同时呢我们这样走着走着，这个人的气质啊就全部走出来了，整个身体的线条也会变得越来越好，身体呢也会越来越瘦。大家记住这个动作以后啊你自己去试试看，现在你就去尝试一下，然后每天晚上呢咱们走个5分钟到10分钟，走完以后你看一下你自己的状态就完全不一样了。当然如果你的腰背肩颈已经出现了严重的问题，比如说驼背脖子前倾以及脊柱僵硬肩颈疼痛，整个人呢没有气质，那么我们呢就可以用这个圈个有用体型矫正棍，有效舒缓颈部肌肉，缓解肩颈疲劳，矫正身姿，有效改善弯腰驼背。每天5分钟，舒筋活血养气质，大人小孩都能用。大家如果觉得这个视频啊对你有帮助的话，请你一定要点赞并且收藏起来，然后呢转发给身边的家人和朋友，咱们通过这个视频呢去帮助更多的人，谢谢大家。同时呢大家记得在评论下方留言说一说你有没有经常的后背疼痛、肩颈脖子僵硬，以及你是怎么如何去锻炼的，咱们呢一起在评论区讨论一下。好了，咱们明天见。